记住我，我叫陈赤。习近平是个大傻逼，我。这个明天给我抓走是吧？我愿意，我值了。大家保护好自己，谢谢大家。各位，我们中国的同胞们，记住我，我叫陈赤。习近平是个大傻逼，我。这个明天给我抓走是吧？我愿意，我值了。大家保护好自己。谢谢大家。共产党下台，共产党下台，习近平下台，习近平下台，自由在北上，共产党上海，共产党上海，共产党上海。武汉命灭呀，他隔壁的房子上面的房子都着了，现在就车还门太小了，车进不来嘛，来了已经四辆那个啥车了。哎呀，你到这，快点上。